盘点大风天的倒霉瞬间。我操！哦呦，刚好拍到他扑街。你不要过来呀！后面那挂跑了！哎呦我操，在车上！哎呦我！摇摇车去好了，我去，我叫摇摇车。你别，你可千万别看，你看，我靠！大风天千万不要在那椰子树底下，椰子树打到头哦。这个是特效的，主要我们是科普安全知识，这些都是假的剧情安排的。这时候讲了，肯定说一个椰子掉脑袋不可能，主要是给大家科普安全的知识。大风天哦，记得一定要。看到这里先停一下来，我给兄弟推荐个好玩的。如果你找不到有共同话题的女生，不妨试试牵手，上面很多20-30的女孩，爱游泳、爱跑步、爱爬山、爱跳舞，你想要的通通都有，还能找到你一生的挚爱，而且注册还要真人认证，连艺术照都过不了审核，根本遇不到照片，都是高颜值女生，赶紧点开评论区试试吧。兄弟们，看看我家这块的蓝钱和白云。